呀，哎，喝啥呢？我也不知道喝啥，有什么推荐的吗？最怕的就是顾客让推荐。哦，您可以试一下我们家这款霸气桃桃，很好喝，卖的挺好的，来一杯。我去，这就同意了，真少见。这款推荐正常冰正常糖可以吗？可以。耶，这么听劝，给人真爽啊！哎，我发现你最近怎么总是上班摸鱼玩手机啊？嘿嘿，最近迷上了无忧渡的小说《半夏》，我超好看，我都快在七猫上追完了。对了，现在还是首届527七猫小说节，不但能免费看小说，活动还有超多隐藏惊喜，别怪我没提前跟你说哦。爱了爱了。您有新订单，经及时处理。您有新订单，经及时处理。我的珍珠奶茶好了吗？正在做。我刚才点的5杯奶茶还没好吗？还没开始做呢。怎么这么多单呀？做不过来啊！我去，怎么这么多人啊？呀，现在点要多久啊？不好意思，这会有点忙，大概要等20分钟左右。哦哟，那算了，下次再喝吧。天哪，我换一家吧。呀，好人啊，感人啊。